Hello， 大家好，这里是音乐最前沿，我也是一样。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是以《奥特曼之歌》改编的歌曲合集。前几期也分享了几首这样的歌曲了，大家也都挺喜欢的。那么索性就再出一个合集，让我们看一看都有哪些歌曲被改编成了奥特曼版本的了。好，那么一起听歌。踩着天边云霞，我告别拖累机呀，浊酒一杯倾洒我心中的悲离呀。望着因为萌芽，我盼你盖亚戴娜，宣纸一笔陈画我永远的光底下。提亚戴娜咕噜盖呀，乌鲁托拉罗库 Q 带，好运来，我们好运来。太嘎夫玛太塔斯为你喝彩。これよタロレオセブンのゼロ。あれは手が大な改銀が。这类型的歌大部分都是由袖珍巨人改编的，自弹自唱的他吸引了不少的粉丝。ウルトラマンレオタイガの父はウルトラマンタロタロの父はウルトラの父。Get over now, get over pain, get over mine. ちゃんとちと覚悟決めるぜ。Here we go。来克是蒙比欧斯，莱克赛斯拉伊斯艾克斯。是莱欧是莱阿斯，泰塔斯高斯。当然，后续也有神神大宝也改编过，而他特殊的口音令这些歌曲加添了些许搞笑的成分。阿古鲁盖亚，泰塔斯泰加贝利亚，给小弟送鲜花。俄布加古拉塞罗切德夸，雷基亚。我是泰罗，笑哈哈。阿塞独自贝利亚，多雷基亚西泰加，六兄弟大全家，金针山铁穿甲花，欧布泽加库拉，莱克赛斯变诺亚，赫罗布赫德塔，奥德英雄多鲁马。好了，今天的視頻就到这里了，你还喜欢吗？可以留言告诉我。のアベリあるダクル消えるゾフィーショ大弱。